看到没你？你来一会。还有这个冷啊！我看写那个这小布来，我等会呗哈。300。等哈。等300。布来。嗯。更冷啊，但是。等会儿你冇事嘅事啦。都换过来了。你冇对你都换。客户说开灯的时候灯会爆闪，以为是灯坏了，然后连续换了2个新的灯，结果问题还是没解决。等下灯冇补过。这种情况应该是接触的问题，不是灯的问题。你看，又好了，现在也不闪。没了。这边做的是双联开关，那就去另一个头看一下。好，这个对了。对对。这个也下了。这个也好。这头跟插座是共用的火线，它在这里面做了一个接头，然后一条进插座，另外一条进这个双联开关。又有了。再有。鼓的。你配电线打开，我看一下。都。啊。咋坏了？这个坏掉。改了。改了。又有了，又没了。咋坏了？我给改了。这电影给改。啊。这个都没压，原本就是松的。可以。拉完了。没。好。